大家好，我是 Trap 的阿旺，欢迎收看 Trap Channel。还没有订阅我们的朋友们，记得点赞、分享跟订阅哦。我们现在已经开了 Member 的那个系统哦。如果要学更多资深的这个 e-commerce 的学问的话，可以参与我们的 Member 来看我们的资深 video。OK，来，这是第二集，Lazada University Masterclass 的第二集 我跟你讲，今天真的是好料十足，它的 slide 全部都是很好的料，我都很难去summarize，几乎全部都要跟你们说。OK，除了中间那个广告啦。OK，第一个这个 Bijan Gan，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不错的导师啦。他这句话我非常非常的认同：No traffic, no honey, no honey, no money。OK，这基本上也就是我时常跟你们说的第一个东西，就是曝光率很重要，没有曝光率你就没有机会做事，所以对曝光率是非常的重要的。OK，next。所以我这一集还会讲什么？他就跟你讲，线下跟线上什么分别，够如何 push 你的 sales，如何把一个visitor 变成一个买家，OK？所以怎样提高你的买卖能力？OK？线下跟线上有什么分别？就是传统跟线上有什么分别啦？从如果 let's say 这线下跟线上，其实来讲最重要还是 it goes back to 一句话，revenue sales 就是由traffic 基本上就是visitor multiply by conversion 就转换率跟它的那个basket size 就是他给你买多少钱呐、啊、？OK，revenue 就是跟你的线上也是一模一样，线上也是 revenue 也是 traffic conversion basket size，所以这边你们可以看得出一样东西嘛。所以不管你线下跟线上，最重要是什么？就是要有顾客来经过你的店，你才有机会卖东西。OK，所以曝光率跟建有，你一定要知道。OK，所以 e-commerce 现在有几种阶段，Bijan 就是分成四种阶段。第一种就是 call customer 买 non call 的东西。说什么是 call customer？现在用 e-commerce 的人大多数是年轻人，会用电脑的，会有高的接受力。non call customer 就是老一辈的人不会用电脑的。给 call product 就是比较高价位的东西，non-com 就是没有高价位的东西，所以有四种阶段在 e-commerce。第一种就是年轻一代的人买便宜的东西，第二个阶段就是年轻一代的人买比较贵的东西，第三个阶段就是老一辈人来买那些便宜的东西，最后一个阶段就是连老人家都已经在 e-commerce 买贵的东西，所以基本上现在这个时代。如果你问我的话，Lazada 已经到达 stage four 了，不，以他的说法是，其实是在还在我们大多数还在 stage two，我是有稍微认同啊。年轻一代人开始在 e-commerce 买贵的东西，但不，我已经注意到的是，连老一代人也是在 e-commerce 买贵的东西。OK，所以基本上这个方向也是一样哦。不管你 Lazada 还是Shopee 都好，还是你自己的店都好，一个 funnel 就是最重要，你要有 traffic，有了 traffic 吧，就是 CTR ratio，把它们换成conversion 去跟你买货，买货你能做什么东西？就提高你的 basket size average order value，就每一次跟你下单是越高啊，你越高的话，你 revenue 越高嘛，高就是尽量让他们继续回来跟你买。OK，所以最重要，traffic visitor 就是 impression 乘 click to rev，impression 就是曝光率，which 我时常会跟你们一直推你们去做曝光率的东西。OK，所以曝光率有什么分别？就是有 Lazada Guide 跟 customer initiated，什么是 Lazada Guide？基本上就是 SEO 这些东西啦。OK，跟 Shopee 也是一模一样的东西啦。所以要讲知道你把这一点在 Lazada，我其实蛮喜欢的，就是 Lazada 有这个 business advisor，他会跟你讲你的 traffic source 来自哪里。OK，所以他可以直接跟你讲到底是 Lazada search 还是从外面找出来的，还是从哪个 banner 来的。Shopee 没有这个功能。OK，Shopee 只是跟你讲到底有多少人看到你吧。OK，所以一模一样的东西跟Shopee 也是，他们有 Lazada 的 search optimization，因为每个人买东西前最重要第一个东西就是 search 找产品。OK，如果有支撑我的 video，我也是会一直推你们。其实这个 title 很重要，OK？But of course 啊，第一个最重要的基本上还是 go back to sales。But 连你 sales 都没有，你要怎样先给人家看到，就是要人家先找到你，OK？So 每一个都有每一个分数，从 product title、product description、go 还有你是不是什么 more 是什么。但是我不同意这个 sales 纳税，基本上这个占是最多分的，OK？不是 title 啊，我不赞同这个啊，这个也是他已经写很明确，这个只是他大概跟你讲。我会让你说，如果这
些分数加起来的话，这个最少占70分 ，OK。For Shopee 啦 ，For Lazada， 我没有资格说啦，因为 Lazada 我还不是，我还没有到那个 level。OK， so for 还有所以说什么东西会减低你的 rank， 就是你放错 category， OK， 这个我认同，你的 low seller rating 我也认同，没有 stock， irrelevant product title， 这我非常的认同，这四个我都非常认同。不管你在 Shopee 跟 Lazada 都好，千万千万不要让你的东西断货，千万千万不要放错你的 category， OK， so 他给你的 pro tip， 讲做一个好的 content score， 第一一定要写好你的那个 mandatory attribute， 这个逼不得已的啦，这个你没有写的话你就 post 不到啦，对不对？ OK， 第二个就是你的照片 OK， 第三个就是要写好你的这个 long description 哦， long description 就可以放照片啦， Shopee 是没有的，放水不用担心。第四个是 key product information 啦，这就是为什么我一直也是 push 你们嘛， Shopee category 那边也是要写好来放，你懂什么东西最好放那完就好了啊。第二个东西，这个也是 Shopee 的好，哎 ，sorry， 这就是 Lazada 的好，他们会跟 business advisor 会跟你知道，到底什么人在找什么 keyword， 基本上在 Shopee 也是可以啦，你去 keyword ad 那边就好了。如果你们是做我的 member， 可以去看我的那个如何写 title 那个 video， 那边有教的很仔细 ，OK， 一样啊，这个也是 product title setting， 就是找你到底哪个 keyword 最多人找啊，找他的 traffic 那些啦。So rating 也很重要 ，OK， product number four， 基本上这个其实我很赞同啊，这个想当初我们刚开始的时候，我们也是这样子的，我会叫我的 customer 给我一点 rating， 因为如果你的东西没有 rating 的话，没有人会敢跟你买 ，OK， 所以所有你所有新的 product 尽量勤劳一点，人家跟你买哦，去问一下，不要拍写，要出来赚钱，脸皮要厚 ，OK， 脸皮不厚，不要出来赚钱，去打工就算了 ，OK， 你也可以做那种 lucky draw 那种东西，给人家一点玩车啦，激活的话 ，OK， 所、以第二个也是尽量找 external traffic， Lazada 有一个叫 affiliate program， 所以他们可以帮你找 KOL 来帮你打广告 ，OK， Shopee 也接下来也是会有这个 affiliate program， 所以不用担心 ，OK。到最后什么是 click through rate， 去对就是人家点进去你的网站的这个也是 OK， 整个 Lazada 不管 Shopee Lazada 都好，这样多 product， 为什么人家要点进去你的 product 呢？所以你就是要去看如何逼人家去看到你的 product 那边，所以就是照片哦。所以哇，但是 Lazada 这个 CTR 的 healthy CTR ratio 真的很高， 30-50%， OK， 所、以就是有看到吗，重要照片要写得很仔细，其实我很赞同，我真的很喜欢这样子的广告，这样子比较 pro 一点 ，OK， 所、以怎样 improve 你的照片？我非常赞同这个啦，你最好在中间，过旁边有写到一个你的重点 ，OK， 过最好有一个 frame， 所以可以看得到你跟其他人的差别。当然，我也是会跟你说一句话，如果每个人都做到这样的时候，这样你是时候应该这样做到这样 ，OK， 如果每个人做到这个的时候，你就喜欢做这个，你就要比别人突出就好了 ，OK， 这就是照片的设计。所、以接下来就是怎样把一个 visitor 转换成一个 paid order， 所以它的路程其实是很简单，像我跟你说，人家先 search 你的 product， 查选读你的产品，别人的产品，跟你问候你 OK， 你的东西怎样用啊，好不好用啊，所以你一定要 reply， 好 reply 了过后他们会做分别，过后他们就会做决定，过后就跟你买要不要跟你买。它的 5P 是Price, product, picture, pre, post, sale 跟 period， 但是如果你问我的话，我觉得这个跟这个倒转的话，这个跟这个倒转最重要的第一个其实是照片，照片了人家都是看照片了，选产品过才看价钱，过才问你多少东西，过就做接单 OK， 所、以怎样从 conversion visit to place rate 呢，基本上你就要你可以用 campaign 跟照片来吸引人呢、还有加钱呢、如果你有 join free shipping 这些东西 voucher 的话，越多越好啦，过人家会比较想跟你买。过记得 conversion 你一定要有一个 post service， 还有你的 picture 一定要做得很好，就是你啊有什么好处。所以这个就是我有注意到很多东西，这个基本上也是跟品牌化有关。OK， 如果你有这样好的 service， 你不会表达你的好的 service 给人家知道的话，人家就觉得你跟别人一模一样，所以人家就不会想要跟你买，除非你跟我讲你价钱很便宜。不，我一直在推着你们不要一直 fight 价钱，你们尽量做的，因为你自己好像打比方你有做 warranty service， 没有做的话你没有写，人家就以为你跟别人一模一样，你放高一点价钱人家就不跟你买。但是如果你有写，你有做 warranty service 贵多一两块没有问题了吗？一个 pro tip， 如果你很肯定那东西没有问题的话，写多两个月三个月 warranty 有问题吗？没有问题吗？你就懂没有问题了吗？ OK， 所、以尽量参加多一点 campaign， OK， 所、以还有接下来就是提高你的 basket size， basket size 就是人家跟你人家每一次写单是大概多少钱， OK， 所、以这个就是基本上我也是一直在教着你们的东西，好像你可以做很多那种 voucher 啊
啊，好像打比方，你现在看到165，你的 basket size 是165块，你就尽量推去180块。你就讲，你买到180块的话，我给你一个 special voucher，这是一个其中一个 pro tip 啦。或者你可以做一种 combo 啊，或者做免费礼物。然后刚才那个是100，你看它是165嘛，你就只要你买100包，我就送你一个东西，就尽量 push 提高你的那个 basket volume size。OK，so 时常这是他四个一时常遇到人家问的问题。第一个，没有人看到你的店。OK，所以这是。没有人家叫你要做什么？第一个东西曝光率，曝光率，曝光率，我就是叫你们去做这个曝光率。OK，所以现在第二个问题是，我有曝光率吧？没有人给我，没有点进去我的东西，click through rate，就是你的照片不够吸引，然后人家看到不要点进去哦。所以这个你要提高你的照片哦。第三，人家 click 进去吧，不跟你买。所以这个就是 it goes back to 那天谁啊，Backshop 有问了嘛？Bounce rate 是什么？Bounce rate 就是人家点进去，但是没有跟你买。OK，这个东西其实也是有关系到你的照片跟你的歹德、哦。如果你的照片跟歹德写这个吧，点进去其实是另外一个，你就是浪费人家时间，人家就是不要跟你买。OK，第四个，but of course 啊，这个包税也是有一点，如果曝光率你有一个 planning 是要做曝光率的话，这样子的话这个也就没有影响啊。所以就是要看 strategy。OK，第四个，全部人 add to cart 吧，没有跟你买。我觉得这个很多人都一直在问的这个问题，所以这个但是所以为什么我一直很提倡你走这条路。我不管他们有没有买先，首先第一个东西我要他们 add to cart， 因为如果他不 add to cart， 代表他对你的产品完全没有信心。OK， 你做到他 add to cart， 代表你已经成功了，但是你成功 70%， 你还有 30% 要接单，要逼他们接单。你要讲逼他们接单，就做 promotion 做 voucher。OK， 我不是叫你丢价的嘛，我叫你拉他们进来先过，你才给他们一点甜头。OK， 所以讲 check 你的 store health checklist 基本上是这边哦。你有 impression 没有click through rate 还是要讲进步我留这个 video for 5秒，你们等下可以 screenshot 过后再慢慢的看5 4 3 2 1。 OK next 过后记得所有给新的 Lazada 的人记得去参加我们 challenge reward 啦，因为你们参加 challenge reward 可以换很多这些services 啊。 OK， 所以过了这些东西，如何把 GMV 变成 lifetime value？ 什么叫 lifetime value？ 就是他们会回来跟你回购了。 OK， 所以尽量去，我也是尽量把我们的 business 也是弄成 returning customer 多好一点，因为是这样子嘛，你要找一个新的顾客，你要花很多时间跟心机进去。如果你要maintain一个顾客，反而更好嘛，你不需要花这么多时间嘛。OK， 所以如何maintain一个顾客，第一就是你的快递要好哦 ，customer service 要好，价钱要好，过后人家会继续跟你要买。有注意到吗？价钱不是在最高的 percentage， 反而是 quality。OK， 你价钱可以贵，但你的 quality 一定要有在。OK， 所以为什么我讲做 brand？ OK， 所以这是它的 summary。第一个一定要看的是 profit， 不然做生意也做什么 ？OK， 第二个东西就是 traffic。OK， 你就是要拉人家进来。第三个就是有了 traffic， 你要叫他们点进去。OK， 所以应该讲 impression 呢，你就要他们点进去。第四个就是你的照片哦，来看一下他们怎样跟你买哦。过丢。尽量做广告 ，product pricing 要做得好。第六就是提高你的那个 revenue，哦，就是你的 basket size 提高它了。OK， 这就是第一个 Bjorn 跟 CC Bjorn 的这个 presentation。第二个就是讲 more into 这个广告了啦。OK， 这个其实蛮浪费时间的，没有什么东西好讲了。所以Lazada就是叫你去买他的 sponsor search 啊 ，go sponsor search 基本上就是做曝光率广告吧。我认为Lazada的曝光率还不是很好啊，讲的也是一样哦。你有做广告就 increase 你的 sales， 曝光率 ，control cost， come data。过后跟你说，你走和 sponsor search ROI 会克49啊。OK， 这边看得出就是讲哦，其实很多人在Lazada那边做广告最成功的就只有书那些啦，其他的卖电话那些也是不错啦，是 6%， 连 Monday maybe 只是35倍咯，过其他只是10多倍咯，所以我觉得很低啦，你问我的话。OK， 所以他问你怎样做广告是最好的，所以他的这个 sponsor search 有两个嘛，一个是 traffic， 一个是 sales， 所以他是鼓励你去走 sales， 因为走 sales 的成功几率比较高。OK， 所以你有什么新 campaign， 他叫你 join 完全部，不要只是 join sponsor search 跟或者 sponsor product， join 完全部，他就是逼你去join 他的这个 sponsor search 的东西吧。所以这个按摩，所以我觉得我也是没有什么，我觉得他讲的话也没有什么东西好了。过来叫你开 automated 给你 480%， 感觉上还是在 push 我们去用他的 sponsor search 吧了。OK， 所以我讲哦，不很好，我 sponsor discovery 给你45、65、484、84。OK， 各位如果在7月31号这一个礼拜内用的话，你花200块就给你10块钱 cashback 了，我不白它了，整个 Lazada 的 sponsor 还很差很差很差，都是少钱了。OK， 所以我们就很快带过就好。OK， 现在回来这个 Sabas Alice。OK， 这个 Sabas Alice 其实蛮厉害一下，我蛮佩服他一下，他的课也是蛮不错的，所以我是听得很好。
中峰也卖，他就是一个 business advisor 了，他是蓝山大的人了。OK， 他也是跟我一样，就是很喜欢讲 data 的人来的。OK， 因为 你要做决定，全部 it goes back to data， 你的 sales performance 如何 traffic analysis、product performance、sponsor ad report 这些东西啦。OK， 所、so, 以怎样用 business advisor？ 基本上，我觉得蓝山大的 business advisor 跟 Shopee 的这个 business insight 都差不多一样 ，but 我觉得 Lazada 更仔细，因为 Lazada 有这个什么名啊，阿里巴巴的 backup，所以他们做的比较好，所以一样哦。business advisor 来看一下做你的决定，来看一下。首先你看 business advisor，你要知道，你这一轮你看 business advisor，你 Shopee 也好，你看 business insight 来做梦，你一定要有一个目标，有一个方向，就是第一 step one 你要懂你要找什么的，你现在是要做什么，你要提高你的曝光率，还是提高你的 ad to cart，还是提高你的 basket size？OK，第二个你懂了，你要提高你的什么东西？你第二个你就要知道你要看怎样的 data。第三个你要 compare data 几一天、7天、30天。OK，过后你就要开始 record 到那个 data，过后画一个计划出来。你写好你的计划出来，第五步就是你要实行你的计划。OK，so 第一个。他就跟你说，sales performance 就是要分这三个 level。第一个东西，你要懂你的整个店的 overall performance 是怎样，你要先看一下你的 overall 店现在，你整个大局你的情况现在是怎样。第二个，你懂了你的情况，你就要开始看到底哪一个产品给你最好的东西，或者哪一个产品给你最烂的 sales。OK，过后你就开始决定你要怎样跑怎样的 promotion。OK，这样子跑了。所、so, 以 which metric matters 啊，基本上全部 metric 都差不多，蛮重要，是看你的计划是什么？找你要的 data。OK，最平常人家时常问，在 business insight 或者 business advisor 看的东西，什么东西是我的 hero product？什么东西是没有这样的人买？什么是 hero？我等下会解释。OK，过我的店，上个月还是上个季还是昨天，什么东西做得好吗？过第三个什么 promotion 在我店会比较好？第四个到底顾客时常在我的店看什么东西？第五个，我应该用什么东西？在 business advisor 这里，我应该要注重什么 data 比较重要？OK，说、so, 第一点，你要先知道你的店好不好，就可以去看你的 real time performance 哦。过从那边看一下你的一天的成绩，一个礼拜的成绩跟一个月成绩是怎样哦。过后你就要问你自己，在整个整年来，你哪一个月做最好啊？基本上，我觉得这个东西，这个你看每整年来的 report，如果你只是普通的卖家，还没有到那个 level 啊，这个是 for planning for 明年的。这个计划是要准备一下一月、二月、三月、四月要做什么东西一样啊。Revenue 就是刚要 traffic conversion basket size 上。OK，这个 data 我们看来是什么？我们看来是准备明年的。OK，因为从这边你要还要鼓励你知道的是 OK，一月、二月、三月、四月、五月、六月。OK，这个我们大家都知道的。其实年尾是其实是 sales 最好的时候，因为全部人都是在准备买东西，过后有很多 event 啊，又有11、11、12、过1、1、2、2这些东西嘛。当然，不要讲3、4、5没有什么好，因为很自然的，我们有注意到那个 trend，你可以注意看这边也是嘛。过了三月哦，四月、五月哦，基本上是很差的。OK，四月、五月通常都会比较差的，因为过了新年了，过没有隔着四月、五月没有什么大日子。OK，因为你看，Raya 那些东西通常是在年中到年尾看边嘛，差不多8、9月的嘛。过后，新年是一月、二月嘛，过 Christmas 啊、迪巴瓦利啊，全部是后面的嘛，11、12这样子了。所以中间四月、五月都会比较清静的，所以这是我们看大数据决定买东西的时候啊。OK，so 这个一样哦，它就是叫你看到哪一个月是最好做，哪一个月是最不好做的。过从那边你会知道哪一个 basket size 影响力是最大，就是四月、五月，过 conversion rate 到底是。什么有没有提高过？我应该走什么策略来提高我的那个 conversion rate 咯？所以你要知道你的店的4种 product，OK？什么是你的 hero product？就是 hero product 就是高转换率，够又有高很多曝光率。opportunity product 是高转换率，但是没有曝光率，够需要 upgrade 的东西就是没有曝光率，但是所以很有高曝光率吧，没有转换率。最烂的东西就是。没有曝光率又没有转换率，OK，所以这样知道哪一个东西好啊，你基本上在 business advisor 那边看 performance 啊，Shopee 也是可以啦。从那边看一下你的 product visitor 是多少，page view
叫 add to cart， 这个我在我高级 video 有教啦 ，OK， 所以一样的 performance 去看一下你的 data 咯。所以你一定要先问你自己，你要找什么？你到底要找 total sales revenue 还是你要找 average performing？OK，、okay? 所以你一定要知道咯。他就是叫你找一个八二定理。什么叫八二定理？基本上就是 let's say 你一个月的 sales 是五千 ，OK， 所以八二定理就是 80% 的 sales。你要去找 80% 的 sales 是 generated by who， 所以你就要 focus in 这 80% 的 sales。所以怎样知道你就 80% 成你的 revenue 就是12000，所以你去加起来到底是什么 product 卖到12000，给你到12000块，所以这些就是你的 top product。OK， 所以你去找，那过后你去找一些那些是没有转换率的，有 visitor 但是没有转换率的，这些就是你最烂的 product。OK， 但是以我的方式呢，我会跟你说，我会去找很有机会的东西来。花多点时间在那边，因为如果 let's say 你有百多个产品，哇，这你不你全部要改，你不是没有时间。OK， 所、so, 以 what 他建议的是 out of 那个88 product， 他就是该做了嘛，八二定理嘛，找到十个东西加起来变成12000。所、so, 以你第一个这高的东西你要做什么？第一，你要每次保持这个有货，因为这个是来让你生存的 product。OK， 你不能给他没有货。OK， 所、so, 以尽量跟他一起配合。那些不好卖的东西，所以人家会顺便找一些那不好卖的东西跟你这个好卖的东西嘛，所以这样子可以提高到你的 basket size。 Go make sure 要买广告也没电台， 你是在前面了。 For Shopee 一模一样，不要以为你好卖的东西就可以不用打广告，有偶尔也是要继续保持你在那边，就像兔子跟乌龟赛跑啊，你不要以为你在前面很厉害了你就懒惰下来，其实这个很危险啊。 OK， 所以记得就是叫你一直要 optimize SEO 跟买广告。 OK， 所以那些不好卖的东西呢，你就是要 increase conversion rate 咯，叫你 bundle 跟好的东西一起卖哦。 OK， 所以记得这四个 product 的分别，这很重要啊，这个很重要很重要很重要。我的那个付费 video 有提到这个很重要。 OK， 所以基本上是什么意思？高转换率高 traffic 基本上是好卖的东西，这些东西记得保持他们的位置，要有准备货源，够尽量把这个 add on with bundle 或者 add on deal， 可以这样子来帮你卖那些不好卖的东西。第二个就是高转换率，但是不够曝光率，这些东西就是基本上我就是会鼓励你去花多一点时间去做。OK， 因为这些东西你想想看，你很高转换只是不够曝光率， imagine 你给他足够曝光率，你是不是会卖得很厉害啊？对不对？够第三个就是没有转换率，但是很多曝光率啊，这东西你就要开始考虑一下，因为不然的话，如果那些你有买广告，你就在浪费钱了。而且这些东西其实很危险的，因为如果 Shopee 一直给你很高的曝光率吧，你一直卖不到，迟早 Shopee 的老大觉得啊妈的，我要浪费这个曝光率给你做什么？直接不要给你曝光率，他们就变成死货，就变成这个，所以你要很注意这个东西。OK， 所以尽量在第三，不要维持在第三个太久啊，尽量不要维持在第三太久啊。OK。所以怎样看你的 promotion， 这个其实我也是喜欢 Lazada 一点， Lazada 可以看出 let's say 你 join campaign， 它可以看 campaign 的时候发生的事情嘛。 OK， 基本上也是一样的东西啦，你只要去看 that day 就好了。But 有时我们参加太多 product， 我们都不懂哪个有参加哪个没有参加，Lazada 有的做啊，或有的给你看哪个 voucher 比较好啊， redeem rate 跟几次 ROI 啊，所以这个是 Lazada 的好一点啊。Lazada 的老实讲，老扎拉的 data insight 是比 Shopee 好很多了。哎 ，Shopee 如果有人在看的话 ，improve 一下啊 ，improve 一下啊。OK， 所以 Flexi Combo 一样哦，它的 data 也是 show 你全部咯。所、so, 以第一点讲了这么多，第一点你应该做什么？第一个你要问你自己哪一个卖最好的，过去查一下到底是什么东西弄到你这样好。OK， 所、so, 以 compare 一下到底是用 voucher 还是 free shipping， 还是用bundle deal 还是 add on。我一直把Lazada换成 Shopee， 因为我们这里是教很多 Shopee 了，所以其实我是尽量把这些资料有一样的，其实因为都是 e-commerce， 尽量你们从这边也是学习到，不管你是Lazada还是 Shopee， 还是你自己在 Shopify 上面做多少，尽量这样子做。 OK， 有几个东西要注意的是 sales revenue from promotion 是什么， promotion 的时候人家用什么，这个其实基本上 go back to 那个free shipping 跟那个 coin cashback， 你到底要不要参加可以看一下，如果多人用你才参加，没有多人用你用来参加做什么。 OK， 所以记得要收集这些 promotion data 都很重要。 OK， 够收集了要去 analyze 到底哪个月比较好，下一次要不要去留意一下这几样东西是不是比较好呢，够 analyze 一下 combo 哪一个东西有 combo 没有 combo 什么分别了。 OK， voucher 几时很好几时不好，够你一定要你可以做 AB testing 啊，然后事业做了
高一点玩车，我要坐低一点玩车啊，或者你玩价钱一点，有赚 fish pin 跟没有赚 fish pin 啊，有赚 fish pin 的话，你提高你的那个价钱咯，没有赚 fish pin 就没有提高哦，看你自己要不要做咯，过 combo 咯，combo 其实真的很好了，OK，过第四点你就要想，你的顾客怎样找你咯，这 business analyst 他会跟你讲这个 source channel 咯，OK，这就是Lazada 的好，Shopee 没有这一点呢。过其他的点那边看一下到底。什么 visitor 最好啊？最看最多的东西，看的 visitor 还有加进 educate 的啦。OK，so、okay, 你要问 OK 这样多资料，我哪里知道？如果我现在立刻要做的话，我要去做什么最好？OK，第一个，它基本上跟 Shopee 一样啊，直接点那个 low conversion rate 啦。OK，so、okay? 我一定也是像我刚才跟你说，第一个东西去做 low conversion rate but high traffic。OK，哎，不是，这个是他讲的。对我来讲，我会找 high conversion rate, low traffic 啊，我会去做那个东西。第二个东西就是 low conversion rate，把这个也是其实很重要，因为你 low conversion rate high traffic 的话哦，你很快就变成 low conversion rate low traffic 啊，因为 Shopee 啦，他会觉得你的东西没有人要看啊，所以就不要，他就拿回来。OK，所以总结来讲，business advisor 可以帮到你知道你现在的情况，够你应该做什么计划来弄你自己好一点。所以 product 跟 promotion 很重要，你一定要让顾客觉得他们赢你啊！如果顾客觉得你赢他，就不要给你买了嘛。你这样的话，顾客以为他赢你，高你一等啊，就很爽给你买。OK，所、so, 以如果你觉得data 很重要的话，第一，你一定要跑很多种不同样的做法来收集这些 data，来看一下到底哪一个最重要。因为你这个月能做的东西跟下个月做的东西未必一样啊，所以基本上是要收集几个月 data 来做决定了。OK。So，他给一点 tips 啊，第一个东西，问一下你自己，你要问你要怎样解决怎样的问题，够 prepare 一下你的方案，OK，够记得你做什么东西，记得记录下来，不要学我这样啊，我做很多东西吧，有时我也是我的记录很不差，不是很好啦，需要做我的秘书啊，帮我记录这些东西啊。过后，create separate voucher 就是做 A/B testing 啊，做不同的 voucher 啊，不做不同的那个 combo 啊，来知道哪一个东西好卖。OK，记得做 A/B testing。过第四个就是用各种各样的 template 啊。OK，so、okay? 这个人其实很不错啊，你们想要继续他可以去 follow 他。哎，我觉得如果我做我的 Instagram 的话，谁要 follow 我啊？我也是要做 Instagram 啊。OK，但是这个人真的蛮不错，他很会讲话。OK，所以说第二天的这个 Lazada 的那个 Master Class 就这么圆满结束，应该讲 Lazada Master Class 就圆满结束了。我们也成功 cover 完 Lazada 的这个 Master Class，所以从这几天这两天来说，我觉得最重要的还是那句话，就像我一直在推着你们去做的 branding，OK，做了 branding 了过后，基本上 SEO 也是很重要。尽量做多一点 A/B testing，做多一点让你东西最好有很多曝光率，够 make sure 提高你们的 basket size，让你 revenue 也高。OK，so 这视频就到这边为止，我们下一期见，拜拜。